就是因为临时搭的，所以都是幸运。然后我们要去一个下雨的地方。对，然后它应该要天气好的地方。Medidas disponíveis para hoje. Relembramos que só pode. 我们只想找到我们住的地方。这个你要我自己一个人走，我完全不敢来。对，他分几颗，我们那时候住2个晚上，他住2个。然后这个，看起来他一人请你喝一杯。他这比这个更夸张。天啊！有3个口味的冰淇淋，这种 KitKat， 然后不知道什么新口味，但长得很丑。然后这个是 M&M， 然后我有2个汉堡跟1个鸡肉卷。它看起来不太对，全部都在盘子外面，手机上很多哎。往下看还不错啊。没有吧？他连进去都不行。风浪太大了。我后面看超黑，后面再看我们前面。对啊，我没办法在录影中转那个。前面看起来也没有很好，就是多一点光明。对，超大，笑死。OK， 好，你先走，慢慢走。文学家的墓，把它样子刻在上面，所以这应该是那个人。在排蛋挞。开盖。哇！我们还有第二盒。我们还有第2颗，创始店有差比昨天的好吃。我肉好吃。10 anni l'ho detta prima, quindi questa è una minchia così. 对啊，感觉好像配起来蛮。拍一下这个猪扒包，也拍一堆人的猪扒包。好吃。澳门哦，我要看不一样，澳门是用比较一大块肉，像鸡排那种。相机拍照，手机录影，我都是这样。会很漂亮。不错。我们要进城堡了，这边每个人进来都在看孔雀。
采购我们的晚餐。哇，超级暴雨！还有红绿灯。对啊，红绿灯沙丁鱼，2片披萨，还有法棍。高级巴士的，宾士的客运。超大！我们一进来发现这里超级大，超大间房间。哦，看得到河哎！突然发现这是我们来欧洲第一次吃到麦克鸡块，4欧10个鸡块，120啊。这里有一个小空间，然后外面在下暴雨，彩虹。陷掉了。那个小树这样过去应该会好，再加个火。就是鱿鱼，有点太亮。然后一个牛排、鱼汤，加一个意大利面。You can do better, you can do better, come on! The last one, the last one! 第一次喝的就录一下嘛，随便啦。我们的鸡汤，真的是我们那种鸡汤的味道。
我以为是那种很老建筑，结果看起来是一个新的 mall 的感觉。来一个他们不知道叫什么名字的是大市场。刚买了芒果干跟奇异果干，这是巧克力耶。我说我们要沉默了。在欧洲喝的第一杯星巴克，点了一个热可可。走吧。他没有讲啊。我们的香肠跟对那个时候是啊，跟我们的猪脚。这个配这个的吗？开切，开动。找地方下刀。下不了刀。拍一下街景啊，这条路蛮漂亮的。看，好紧张。我们有这3种口味，好紧张。有巧克力、甜椒跟什么南瓜。一点就好，多一点就好。不是很，它是辣椒吧？是吗？有一点辣，微微的。微辣，我觉得有一点点。一点点。我吃甜椒，但是这个味道我觉得我不行，我觉得它怪怪的。我要努力说服自己可以的，好好吃哦！我还是吃我买的蓝莓的，正常多了。就我们今天下午就要走了，然后但我们看气象，今天是放晴的时候。耶，蛋挞。今天第一颗，路边随便遇到一家。我们刚刚遇到那种街头的，帮我们拍照，然后印成报纸的那种。已经在波多机场。